小兰，快点来帮我看一下，怎么冒这么大的烟呀？把机盖打开，你过来看，你车上的血就是从这里流出去的。那是哪里坏了呀？你先不要着急，我马上帮你查。它这个是副水壶，这里面漏水肯定是发动机和水箱的温度压力太高了，但是这根水管没有温度，说明水箱已经严重缺水了。现在我要把水箱盖打开，你站远一点。好，你小心一点。这个水箱盖特别的危险，热车的时候千万不能打开。好危险啊！哇，吓死我了！所以热车的时候你们千万不要打开这个水箱盖。帮我看一下前面风扇有没有转。没有，没转。现在已经100度了。小兰，我这里又漏水了，开锅了，赶紧熄火。